谁偷我东西了？让你丫吃了烂肠子，手那么不干净啊？你还有东西可丢啊？咱这屋就你啊，一有三只手，你不偷别人，别人就烧高香了。你到底丢什么了？糖，我的糖全没了。妈的，我都缝在衣服兜里了，还他妈偷！一不做二不休，请客。 吃糖，好嘞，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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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你这是为了几块糖就脏了自己的手？哎，我算看透你们了，秉性难移，你这辈子是改不了了。我们这帮人，你张口这帮人，闭口这帮人，你算什么呀？你也是犯人，还愣说自己是好人，没犯罪你喊冤去啊！啊！ 扁平假没死就能平反，你呢？老说自己没做过错事儿，在这除了我承认还有谁呀？啊？他们都说你是特务，就我不信你还骂我，我用不着你相信。志明。 对不起啊，没什么，我也是个犯人。新包子面啊，不错。 你不吃，给我吃，靠边，靠边，靠边。牛气什么呀？志明，哎，其实我有块肉，来，那。我是特务，用不着捡宝扇，用不着教训我。脾气还挺大，至于吗？哎，去去去，让让让让。我当时啊，真跟那鬼迷心窍了一样，现在怎么后悔啊？ 都晚三秋喽，那可不是嘛，这种感觉，咱们俩一样差不多。到这里边后悔，就全他妈晚了，想想还别多想了。啊。怎么样？我把床都给你。我现在有时候晚上睡不着觉，看来这人你真生我气了。遇事儿不管着自己啊，还真不行。我这人呢，从小也惯了，没人疼没人爱，真是这么回事儿。你要是再不理我，我就是不爱理你。等我行马喽。 爸爸，上次问您的那件事儿有结果了吗？哎呀，这种事情哪有那么简单呢？不过，政法委的老乔已经答应再问问情况。萌萌，像这种事情，爸爸不好过问的太深。公安局那边。 应该有人出面反映一下，还是再等等吧，啊，等等。哎呀，萌萌啊，周志明啊，可能确实有问题，要不怎么现在还在劳改农场啊？你看，以前你去看他。
妈妈当时很生气，可是事后呢，还不是原谅你了吗？哎，做父母的总是希望自己的子女好，嗯。你有时候啊，就是太过相信人了，甚至不顾一切，这是你的弱点。所以妈妈呢，希望你能找一个政治上比较可靠的人，啊。我看呐，乔真好像特别喜欢你啊。谁呀？哦，阿姨一猜就是你。啊，萌萌在家呢，那你一会儿过来。哎，好孩子，再见啊。乔真打来的，他一会儿就过来。妈，你怎么也不问问我的意见？我是为你好。这交朋友呢，也得讲个门当户对。嗯，那你怎么不反对元朝哥哥和季红姐姐的事儿？周志明怎么跟元朝比？元朝是在咱们家最困难的时候认识你姐姐的，而且他还是他们单位唯一的外语人才。我约好同学了，出去玩一会儿。你怎么这么不听话呀？那待会儿乔真来了，我怎么跟他说呀？你怎么说都行。哎，萌萌。萌萌，你说这孩子真是……你怎么买这么些书啊？啊，抓时间看看，早晚有一天会出去的。什么都不会，那不成废人了？政府倒是也考虑组织你们学习文化，但是现在一没有教材，二没有师资。再加上你们这些人的年龄和文化基础差别也太大了。不过你和那些人不一样，你要是着急的话，我就先给你买几本书，你看怎么样？谢谢。好，去吧。哎，志明知道吗？前一段我特别想死，想自杀。怎么了？熬不过去了？就疼得这么厉害？这跟疼没关系。那为什么？我是为了你。为了我？每天你给我脱衣服、穿衣服、上厕所吧，你给我提裤子，连拉屎你都给我擦屁股。我呀，就他妈一废物。怎么，你觉得丢脸了？不光是丢脸，不是，我不是人，我也没脸。在你面前啊，我根本就不算个人。行了，别胡思乱想了啊！你知道吗？当时我在医院里，我老想你，梦里都是你，真的。你别笑，我这一辈子，爹死了，娘又改嫁了，没什么亲人。我想，你要是我亲哥哥，那该多好。真的，我真这么想的。你别这么看我，你不信啊？你还叫我哥，我比你还小两岁呢。志明，你来的时候，我就看你跟我们这帮人不一路，你跟我们这帮人不一样。你骨子里有那股劲儿，我也说不出来，反正就是不一样。我从来没有佩服过谁。我觉得犯人就是犯人，可犯人里有爷们儿，也有臭大粪。我这是头一回瞧不起我自己，活了二十几年，偷东西，瞎混，欺软怕硬，
什么也不会，活着没劲透，还不如死了呢。当初是我把你抓进来的，你就不恨我啊？当时真的恨，现在不恨。说实话，那帮人有点怵你。谁呀？田宝善、郑三炮那帮。哼，我有什么好怵的？志明，你刚进来的时候，我真以为你是特务。可是我觉着你，你骨子里还是警察。你说我什么？哦，我说你不是犯人，是爷们儿。你到底要说什么呀？志明，我真的想改，真的。咱们调到机修厂之前，我就没打算改，就冲你，我要骗你，我是王八蛋。行了，我看你行动，干活吧。啊，哦，你。乔真呐，回去跟你爸爸说，还要注意身体。是啊，是。吴阿姨呀，啊，把冰箱的海虾拿出来，乔真在这吃晚饭啊。啊，不了，阿姨，不麻烦了，我坐一会儿就走。哎呀，跟我客气什么呀？乔真，以后啊，就把这儿当成自己的家，好吗？行，我听您的。这就对了。阿姨啊，萌萌走的时候没说几点回来吗？啊，她出门的时候我嘱咐她了，让她回来吃晚饭，不要几个同学凑在一起就没了时间观念。你看她个子不小，还是个孩子，受不得一点委屈。嗯，有些事儿啊，我这个做母亲的呢，不为她操心还真不行。阿姨，我明白您的意思，您就放心吧。好，哎，喝水。哎，是萧萌。哎，萌萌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没事，我想一个人待一会儿。你又去看他？严峻，你说为什么我去见他，跑那么大老远的路，他连见都不肯见我。我给他写信，他也不回。萌萌，他这么做只有一种解释，他不希望因为他的事影响到你。我现在满脑子都是他的样子，就连上课我都……萌萌，听我一句话，把心里的事先放一放，别去想他，不能放弃你的学习机会。萌萌，你如果这样下去，让周志明知道的话，他会更加自责的，知道吗？我想再去一次，见不到他，我就不回来。萌萌，听我的。还是别去了。哎，一把一根烟的怎么样？不行，就一根。不行不行，不是你老这么玩赖，不行不行。这谁玩赖？我就一根，不那不行。哎，别不行，赖就一根嘛。你说不玩就玩，你找他们玩去。那时候我刚多大呀？真没劲，找他们玩去。哎，哥几个，哎，一把一根烟的怎么样？玩几把？好不好，你上次还欠我两根烟呢。不是，我上回嘛，哎，不是我们仨老哥呢，真没劲。出牌呀，不要你过了。哎，加我一个，哎，加我一个啊！去那边去，那边去。不是干什么？玩一会儿，你这去那边去，干嘛呀你？去。
哎，这样，我教你玩牌怎么样啊？咋玩啊？一根烟一把，一根烟一把，不会，是不是啊？这不会，你说啥呀？志明，哎，咱找几个人玩去吧。嗯，哎，你看看这个啊，现在在社会上。 做什么都靠实力，啊！哎，行了，我考考你吧，怎么样？那你非把我考糊了不可。不难，生活常识咋样？行，你考吧。中国最高的山峰是什么？这是一个地理常识。 太山吧。 不知道就瞎说。最高的山峰啊，是珠穆朗玛峰。我的天大爷！不是，你可别的，我一定知道。哦，我告诉你，我就考一个历史常识。中国古代的四大发明是什么？哎，这题我出的可是够简单的啊。哦，对对对啊，简单。你说呀。 笔，嗯，墨，纸，烟，对对了，哎，不是吗？这不是四大发明吗？哼，你歇着吧你！我跟你说啊，多学门技术，多看点书，将来到社会上就可以自食其力了。 你说的是真的，你信不信我吧？啊，信，反正一跳和一扁的事儿呗。好好，留不留不留不。好好好，那我不送。哎呀，我还要到南州饭店去看看那边还有什么事儿。常来玩吧。哎，好好好。乔叔，再见啊。哎，好好好。秋红，哎呀，明天我可能送不了你了，厂里还有一份资料。啊，我有时间再来。你怎么这样啊？ 我妈让我给我爸一老战友拿那么多东西，我怎么拿呀？一个人，红红，你就别为难元超了啊！红红明天去车站用我的车送你就行了，正好明天晚上我要到车站附近接个人，车子往那一拐，顺便捎上你不就得了吗？啊，你看这不解决了吗？谢谢乔师长，啊，谢谢啊。老乔啊，哎，你要这样惯着红红，以后他要有事儿可就找你了。哎呀，我又不是专程，是顺路啊。 萌萌，乔叔叔，我想求您点事儿。什么事儿？说吧。是周志明的事儿。萌萌，你在南大读了一年法律了，难道连这点道理都不懂吗？ 萌萌，你现在做什么事都要考虑到爸爸的影响啊！你还去找过谁？是不是去找过雷淑峰？老师，哎，我是劳改农场的，劳驾捎我一段啊！哎，等着吧啊，我到总厂叫车来拖你。哎，干嘛的你？你是南州的。 我是劳改农场的，雷局长。自新河这10年来啊，我是想让他变变样，你就是不来，我也要跑到南州向你汇报了。
那你就说说，咱们这个新建设马上就要动工了，啊，还有那个造纸厂，今年下半年也可以投产。因为啊，咱们这个地方啊，是有的是麦草，这原材料的问题啊，你根本就不用发愁。还有那边的那个砖厂，也要扩大规模。这片地啊，明年要改种水稻了，到时候再养点虾，养点螃蟹。明年你再来啊，咱们可就有下酒菜了。最后，祝同志们管教生产两方面都获得大丰收。好。啊，这儿呢又重新改造了一下。这个地方呢，就是龙门洗。哎，那边加工的什么机器啊？啊，那边那个是新引进的设备。哦。啊，里边呢还有一些老设备，这些老设备他们正在维修，把它呢再节省利用。不错。这以后都得让它变个样。啊，这边。哎，你原来是衣粉厂的吧？对呀。哎呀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你来了，你还记得我呀？记得，记得，记得。我去年调过来的。好好好。雷局长啊，农场各单位统一调整了一批犯人。哦。衣粉厂调过来的二十多个人呢，是丁队长带过来的。哦。雷局长的记忆力啊，真好啊。不不不不不。哎，我记得你们厂有个叫周志明的，对，他还在衣粉厂吗？啊，他也调过来了。哦，他也过来了。对，他也过来了。哦，好，好，他表现怎么样？在一分厂是反改造尖子，到了我们这儿啊，是改造模范。哦，这是脾气倔。所以说，劳改工作必须掌握政策，依法治人，以情服人。服刑人员不是铁板一块，啊，咱们劳改干部啊，一定要提高这个认识。你们说是不是啊？周志明表现还是不错的，遵守各项监规，劳动带头。哦，还挺爱学习。哦，影响了一部分犯人，毕竟以前在咱们公安队伍受过几年教育的啊。好好，先这样，局长啊，咱们那边转转。啊，好好好。说到这个周志明啊，有个情况我得跟你汇报一下。这个一分厂和总厂的预审科啊，要定周志明越狱，要给他报加刑。这已经一年多了，现在才处理。我担心，如果真的批下来，这个周志明要是闹起情绪来，我这思想工作可不好做。周志明越狱了，雷局长，狱里有几个犯人和两位管教干部的旁证材料，据说是证据充分。我感觉这事儿似乎有点……雷局长，啊，回头再说吧。老雷，咱们先走吧。上车吧。哎，老丁，算了。前年冬天，周志明在一分厂，当时的任务是割苇子。他发现有个犯人钻垒地，就意识到这个犯人可能要逃跑。周志明也太单纯了，也没报告，自己就追上去了，结果麻烦了。两个人到底谁要真的越狱，都说不清楚。周志明是咱们局从初中学生当中招的那批小警察，现在是业务骨干，预备党员。我是他的未婚妻，同志，您帮我说说话吧，他们不让我进。他是原来南州大学党委副书记周云田的儿子。
哎，我是雷树峰啊，给我接总厂预政科。进来。雷局长，您要的资料。嗯，好，好。您大概什么时候看完？本来这个材料明天要报到检察院去的，这个案子拖的时间太久了，如果过了法律上的追诉时效，就被动了。嗯，我明天看完以后给你吧。对周志明提的那个加刑两年的意见，您看？关于加刑的问题，那是人民法院的事，是我们不要提任何意见。是，是吧？那就这样了。嗯。这儿可有点乱啊！昨儿我夜班，您可别笑话我呀。哎呀，单身汉嘛，宿舍呀跟猪窝似的。我再跟你了解一下此周志明越狱的事。你怎么就能说那常哥是当时没有看到芦苇地的情况啊？没错，当时是于忠才找我们谈话。嗯，谈完话以后，他说到苇地里去一趟，先走一会儿。大约。没有几分钟，他就噔噔的跑回来了。怎么回事啊？这怎么回事？小双枪，不好了，出事了！伪地犯人放羊了！听听，怎么回事啊？这是？我刚才看见伪地的犯人跑了，听见两声枪响，别是集体越狱吧？走，看看去。哎，老丁，犯人手里都有镰刀，你不要命了？你怕死别去，快走，快走，走走走，快！哎呀！当时田宝善铁嘴钢牙的咬定，就说周志明是逃跑，他发现后去追赶他。不是，你还没回答我的问题呢。我想知道，你怎么就肯定常干事当时没有看见那个芦苇地的情况呢？从厂部到芦苇地，起码要走20多分钟才能赶到。常干事刚出去就回来了，他根本看不到里边的情况。背着小常，咱也不好议论他。他这个人呢，写材料可以。要说胆子吧，还真小了点儿。作为一个劳改干部，明明听见枪响，不赶快上去压住，反而往回跑。哎，怎么说呢？哎，那说是周志明越狱，他最后怎么做的结论？当时没有做结论，后来我就带着一批犯人转到二分厂来了。哎，现在转到机修厂来，有没有人了解当时的情况啊？有几个。哦，杜卫东就是一个。当时在打围子，听见枪响，管教们马上把犯人集合在一起，一点名才发现，田宝善当时和周志明他们两个不见了。有人说周志明逃跑越狱。还愣说田宝善去抓他，我不信，打死我都不信。我请求政府相信我的话是真的。放心吧，只要你说的是真话，政府会相信你的。啊，好了，那就这样吧。啊，回去吧。雷局长，好好好，那个材料您看完了吗？哎，我问你，你说这周志明到底是为什么问题被逮捕的？听说是因为渎职，具体案情要看档案才能知道。哦，对了，那个加刑的材料，雷局长要是没意见的话。我们想今天抓紧送到南州去。哼，哎，你们把问题拖了这么长时间，
都无所谓，在我这儿一两天就等不及了，啊！你这位同志，雷局长，欢迎来检查工作啊。 你们不用陪着我，我是来找几个犯人聊一聊的，啊！啊，雷局长，你想了解哪方面的？哎，什么情况都了解了解啊！那到我办公室去吧。不不不，我直接到审讯室等，你们去吧啊！是。现在这个田宝善到哪儿去了？他已经保外就医了。 当时你做过证明，你说田宝善先发现了周志明，他钻进了伪地，他叫你一块去追他。到底有这事儿没有？没事，你要实事求是的说，是就是，不是就不是。到底有没有啊？没有这事儿。真的没有？ 科长说了，雷局长看过材料，没有屁事。别担心，我们证据充分，查不出什么来。哦，哎，雷局长，雷局长，你们俩都在啊？来来来，喝茶。不不不不不，我给你泡茶去。哎，不不不不不，不用去了。啊，雷局长，犯人合作嘛。哎，我们谈的挺好，收获不小。了解到一些平时不大容易了解到的情况。看起来啊，私人帮时期。 对我们司法机关产生了极其严重的影响，那就是欺上瞒下，不能实事求是。今后啊，我们还真是要做一些调查研究的工作，是吧？是啊，私人帮的毒瘤是很深啊，我们的认识不清，受了毒害，工作方法也有问题，我还当面顶撞过你。现在想起来，您说的才是真理啊！哎呀，我说的话，那离真理还差远了。 你别光奉承我，雷局长啊，老于为顶撞你那事儿啊，很是内疚，经常跟我提起，觉得很对不起你啊。哎呀，你也用不着内疚，你要是不顶撞我，我还发现不了新问题呢。啊，那就这样吧啊。哎，局长，我们已经准备好了便饭，您是不是吃了再？哎呦，不吃不吃不吃。雷局长，于仲才同志，对待你个人的拘留问题，我一个人是做不了主的。 啊，常干事，你就做好接受组织审查的思想准备吧。好，那你们聊啊，那就这样啊。红红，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妆就别化了，下去吃饭吧。一会儿乔伯伯就来接你了。着什么急啊？ 我阿姨今天包了韭菜馅饺子，元朝最爱吃了。她要是能来就好了啊！你别跟我提她，提她我就心烦。一天到晚跟个狗皮膏药似的，黏黏糊糊，怎么这么说话呀？你原来在工厂当保管员，人家元朝就是技术员，比你强多了，人家没嫌弃过你呀。他嫌弃我，说句不好听的话，当时他家的情况是比咱家好，他以为他歌胡苗正，这了不起啊，纯粹小市民。我告诉你啊。 我下午就到元朝家，我去看元朝和他妈妈去。你没事老跟着瞎掺和什么呀你？你这种人生态度啊，早晚要栽跟头。哼。
谢你啊，同志啊。别客气，我跟市委的乔部长是一个县的同乡，认识好多年了。啊，就这个软席。啊，请。啊，谢谢你啊，你给我吧。一会儿吃饭有人叫你。好，谢谢你啊，休息吧。小姐，你是在南州市工作吗？对啊，九四幺厂。九四幺厂，哼，那可是个保密的工厂啊。哼，都卫星时代了，什么密呀？根本就没有密。你说话可真有意思。怎么，去出差啊？不是，我想考北京中央歌舞团，他们想收我，叫我去试试嗓子。哦，怪不得呢，你的声音这么好听，原来你是学声乐的呀。啊，哦，对不起啊。先生，你是华侨吧？哦，我是外籍华人，现在定居在香港。嗨，其实啊，我们都是黄皮肤的人。黄皮肤实在没什么好炫耀的。先生，您是来旅游啊？哦，不，我是李克公司派驻南州市的商务代表。啊，哦，对了，啊，这是我的名片，我姓冯，名汉章。哦，请问小姐贵姓啊？啊，我姓施。施，那一定是西施的施喽。没想到冯先生对音乐这么有研究啊。哎呦，内行可不敢当啊，不过我只是喜欢。哎，施同志，你什么时候去演出，我一定去捧场啊。啊，顺便问一下，你对北京熟悉吗？熟，我以前在北京住过。哦，那我有件事。不过。什么事啊？说吧，我能办到的一定尽力。是这样，这次到北京呢，除了生意上的几件事办完之后，我想呢，到北京的名胜古迹去走一走，看一看。如果施同志要是有时间的话，想请你做个向导，领我一起去转一转。就这事儿啊？行，没问题。我考试一天就考完，考完就没事了，我可以带你去玩。啊，那真是太好了。哎呀，施同志一看呢，就是个有教养的人。你父母一定非常有文化。哎，他们是做什么工作的？冯先生，你过奖了。我爸在南州市委当个小芝麻官，我妈以前倒是搞教育的，不过现在已经病退了。怪不得呢，一看呢就是名门闺秀。哎，那你这次到北京准备住在什么地方啊？我住在我表姑家。哎，您住哪儿啊？哦，我住在友谊宾馆。哎，不过你能够把你表姑家的地址或电话告诉我吗？到时候我要请你做向导的话，我好和你联系啊。我表姑他们家没电话，不过他们单位有电话。要不然这样吧，你往我表姑他们单位打电话，让他转告给我。我后天考完试，我估计过几天就能有消息了。好啊，那你能把电话给我吗？好，等一下啊。啊，好，你说。六六。Edelweiss, Edelweiss, and we morning you greet me, small eye white, clear and bright, you
happened to me, to me. Blue also my wool, blue I grew, blue I grew forever. Edelweiss, Edelweiss, bless my whole land forever.哎，施小姐啊！哎，冯先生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怎么样，考完了吗？结果怎么样？哦，我明白了。他们有眼无珠啊，不过你的声音条件确实不错啊。好了，你这几天啊也够辛苦的。我看这样，你呢陪我转一转，随便咱们吃个便饭，西餐怎么样？好，走走走，上车再说好吗？走吧，啊，来。